第一个步骤的话，我在云端上0601这边有了，就是在第几页呢？第4页的地方这边，就是把那个网址，所以将来这个网址可以变动的，也就是你可以把它当一个填空题，一个算是范本吧 ，OK 哈，然后做修改。啊，其实程式也没几行，你会发现 Python 的程式的这个好像优点就是说程式都特别短，没几行。然后这些 sample code 呢，上面的 package 上面都有啦，所以有些东西其实我是拿上面参考而来的，啊，有些东西不需要我就拿掉 ，OK 哈。那接下来的话 ，encoding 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哦。那怎么知道说它的编码？你可以下载下来先看一下，或者说它你已经得到的结果是乱码，那你就改另外一个，就不是 CP950 就是 UTF8 哦。大体上大概就是这样的哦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可能就是要针对什么？针对这个资料啊做切割啊。不过特别注意啊，切割的部分的话，当然因为我们需要什么，把它切割完之后再放资料库，所以切割的话怎么切割比较 OK？ 再来的话哈，我是建议各位哈，可以把下载，因为我们之前哦按右键都是用什么，用那个记事本来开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哦，我是蛮建议就是将来你要分析这个资料的结构的时候，还蛮推荐各位可以用另外一个程式，因为记事本实在太阳春了，所以呢，有一个叫做记事本加加，叫 Notepad 加加啊。如果你要找的话，你就打在 Google 上面打 Notepad 加加，第一个就是它，你可以 download 下来。那这个软体是免费的，那它有什么好处呢？哈，我来给各位看，按右键，你可以用 Edit with Notepad 加加这个东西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哈，哎，它可以设大小 ，Ctrl 加 ，Ctrl 减，这边可以上放大 ，Ctrl 按住哦，加跟减，哎，这个好像跟那个 Eclipse 那个是一样的 ，OK 哈，加跟减啊，你可以放大缩小。再来的话呢，哈，第二个就是什么呢？它有一个特殊功能，就是呢，有点像照妖镜，其实它背后有蛮多东西是我们看不到的这个字源的，包含换行，换行不是啊，什么？反斜线 N 嘛，对不对哈？所以呢，你可以从检视里面哈，有一个叫特殊字源，特殊字源里面的话，有一个功能叫做显示所有字源，哎，这个还蛮好用的，因为有时候如果你不懂这个功能的话，说真的，你只能用猜的啦。好 ，OK， 所以呢哈，有时候我蛮喜欢这个功能，检视里面哦，特殊字源啊，显示所有字源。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有点像照妖镜哦，本来没有出现的字源都出现了。那这个 CR 的话哈，跟 LF 实际上呢，对应到那个我们啊 Python 就是反斜线 N，CR 什么呢？反斜线 R。那理论上哦，一个换行反斜线 N 就够了。哎，可是你会想说，为什么反斜线 R 呢？哈，这个大部分都是 Windows， 就是 Windows 微软的程式所产生的。啊，如果说你是用 Linux 或 Google 的哈，它只有反斜线 N。哦，所以从这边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档案应该它是在什么 Excel 或者是微软的那个软体上面做完存档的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可以看出来。那所以将来我们要切割的话，可能要分几个阶段切。第一阶段就是什么？就是先把这个范围所有资料的嘛，先 readline， 哎，什么 readline 有没有？全部读进来，读进来之后的话呢，哈，那切割的话，我可以透过什么反斜线 R 加反斜线 N。做第一次切割，就是一列一列的切，但而且要避开什么？避开第一个，所以用for i in range 从一开始啊，或者从零开始。OK， 第二个的话呢，再利用什么？利用 split 做切割。那再来的话，因为这边有很多资料嘛，这边是有空白的，所以你 strip 可以用那个 strip， 那刮胡里面就放个空白就可以了。空白就直接打个空白就可以了 ，OK 哦，所以基本上的话，我们如果要把这个资料做切割，再把它 print 出来的话，那我们第一步可以什么？直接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边我这边已经第一个产生 list 一，那 list 一的话呢，哈，就是 split 怎么了？反斜线 R 反斜线 N， 那所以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加一下哈，所以这边的话，我就把这边再加一这一行，然后产生什么 list 一之后的话。好，把它 print 出来。那这个当然呢，我们这个不要 print 出来 ，OK 哈。所以把它 print 出来之后，理论上呢，它就会帮我把这些东西有没有放到一个串列里面。但是里面呢，当然也会
放那个栏位名称，这个我不要。那、啊、后面的话呢，就分别是什么？第一笔资料、第二笔资料，以此类推，有这么多资料。那接下来当然我要做什么？第二步的切割，切割的话当然就 list 2， 有没有？等于什么呢？等于把这个 list 1做什么了？做切割，有没有？切割的话还记得吧？点什么了 ？split。OK， 然后刮胡哈，我们用什么？用逗点去 split 它。有没有切完之后丢到 list 2？ 哎，那还有印象嘛哈？然后呢，再一样把这个结果给 print 出来。所以这边的话动作都一样嘛，有点像之前的这个动作哈。但是要避开什么？避开那个第一个资料。所以呢，特别注意哦，我就跑个回圈。所以基本上哈，这个东西在这里啊。我们因为程式比较多，之前写过，所以我就直接拿这个来 call。OK 哈 ，for i in range， 避开。第一个就0嘛齁，然后特别注意哦，后面的话呢必须要减一。哎，你想说为什么要减一齁？其实主要的原因在这里，你会发现哦，把它拉到最后面一个，这边有没有看到？这边有一个空白，之前就卡在这里，它最后insert into到资料库，发现错了。为什么错？最后一笔错，我觉得很奇怪啊。原来哈，那个以前在人家输入资料的时候，其实这边应该是把它 back 有没有才正确。可是以前输入资料的人很奇怪，他一定就是习惯性就给你多个按一个 enter， 但实际上这是错误的动作，可没办法怎么办？要不就是怎么样，你去修改它；要不就是你干脆减一啊，因为我没有办法改，所以呢，我们只好怎么样把这个长度减一啊，否则会出错。所以这边同学问说，老师为什么要这边减一啊？那我们再来怎么样把那个 list 1 里面的那个东西抓过来，然后 split 放在 list 2。 那再来的话呢，针对什么其中的第三就是第四个哈，为什么第四个把它 sweep 空白？因为这个输出的里面资料你会发现哦，有很多，用这个比较清楚，这个是第0嘛， 0123 有没有？里面有很多空白，那我要把它 sweep 掉，那就直接怎么样用那个 sweep里面加一个空白就可以啊。最后的话呢，我把这个结果给 print 出来啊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直接执行。哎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哦，就切一个一个的什么呢？一个 list 2出来了。OK， 哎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其实如果说已经到这边的话，你可以再想到说，把它丢到资料库啊。我们今天才刚讲有没有？它已经是一个一个的串列，所以我再加一个 list 3，再把这些东西用 append 的方式。放在 list 3里面，就可以直接怎么？哎，用那个 execute many 的，有没有？哎，所以哦，是不是马上又可以跟今天所讲的哈、哦，全部串接在一起了？哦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哦。第一步就是先把它从网络上捞下来，哦，所以你会发现捞资料还蛮简单的，就这两行而已啦。啊，第二个东西就是 split 它，切割的话呢，就是一个一个切，然后再把这个 list 1放到这个回圈里面啊，记得这边要减一哦。减一的原因我刚刚讲过，因为公务员最后奇怪多一个那个空，多一个那个换行哦。然后呢，再把它一个 split 之后放在我们的串列里面啊。等一下就是什么，再把它丢到资料库。可以想想看，用 execute many。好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。